被视为绿色污染的水葫芦也能变废为宝，看起来滑滑的，一点就不扎手，而且呢它很轻。究竟什么样的杂草可以成为博白人编织的原料？杂草做成的编织品又是如何出口海外卖出大价钱的？杂草编出大生意，走遍中国正在播出。您好，欢迎收看今天的《走遍中国》。您看我右手边的这种植物，它开着蓝紫色的花，学名呢叫凤眼莲，俗称水葫芦。别看它看上去很漂亮哈，其实近几年来呢，这水葫芦成了一个环境隐患。2000年初，珠江水系就已经遍布水葫芦，浙江嘉兴秀洲区的六里长泾水葫芦也是泛滥成灾。水葫芦过度繁殖，大量耗氧，使很多的水生的动植物窒息，已经在很多地方成为了破坏生态环境平衡的罪魁祸首。在广西壮族自治区玉林市的博白县呢，却有一个处理水葫芦的高招，人们把这种人人弃之的水葫芦加以利用，变成了可以赚大钱的宝贝。除此之外呢，像这种废弃的甘蔗叶、甘蔗皮还有芭蕉杆，博白人呢也尝试把它们加工成生活用品。他们究竟是如何变废为宝的呢？这些试验又能否成功呢？今天莫成镇起了个大早，他在自己爱车的后备箱里准备了几把砍刀和铁钩，原来他要去找寻一种特别的编织品原材料。今年57岁的莫成镇是当地远近闻名的编织品工艺大师。12岁那年，他就开始跟父亲学编织。靠着这门手艺，他建立了一家编织厂，年利润超过400多万。我们到博白文地去，到山下河边里面采，河边里面一大片。我们去的这个地方离县城有点远，将近50公里。究竟是什么原材料引起莫成镇的兴趣？原来工作人员正在打捞清理的水葫芦就是莫成镇这次前来的目标。大哥您好，这个水葫芦会定期来清理吗？你要是有的话你就得过来啊，像这几天都一直在这里啊。如果它死了就会腐烂，腐烂了这个河水就会污染。水葫芦过快的繁殖力让工作人员深感担忧。莫成镇为了更好地节省成本，正打算收集这些废弃的水生植物做成精美编织品。到底如何变废为宝？这引起了我们的好奇。咱们捞一个上来看看。您说就是用它来做编织是吗？对，用个比较长的杆来做编织。哦，这样。哦，水葫芦长这样。对啊。看。特别有的长得特别高的。根部特别发达。是啊，这根以后摘掉，这根晒干。您具体用哪一部分做编织啊？用这个竹的杆来做编织嘛，这么长的就可以编织了。这个长度够吗？这个长度够了，超过30公分的杆连接编起来就可够了。摸起来它是软软的。但是晒干了。里面是空心。您不会怕它这个比较容易断吗？你看。这个通过晒干了以后它柔软就断不了了，还有那个拉力强度非常强，2-3个人拉不断了。脆弱易断的水葫芦真能如莫成镇所说变成坚韧结实的编织品吗？20多年前博白人就已经开始利用水葫芦进行编织。令人吃惊的是，用水葫芦制成的编织品类型还真不少，有日用的编织品，也有精美的工艺品，还有一些新奇的玩具。这究竟是怎样制成的？莫老师，这是在编的什么呀？编这个
这个水葫芦两个果盘特别不一样，这个手感摸起来特别好。是啊，这个手葫芦软绵绵的这种。水葫芦的手感是最好的。摸起来滑滑的，一点就不扎手，而且呢它很轻。啊。您好。看一下您编的这个。这个好编吗？啊。好别呢，你像这个它虽然干了，但是应该也比较容易断嘛。这个水葫芦的杆呢是不容易断的，你喜欢用刀子锤子都断不了的。比我想象中的要结实很多，你看。哎呀，很压大力度，用大力的拉，两个人拉都拉不断的。看两个人，虽然两个人根本上拉不断的呢。两个人的厉害。水葫芦编出的工艺品不仅柔软不好，而且结实耐用。莫成镇说，用上十年都不成问题。一个是调茶师。博白人从小耳濡目染，早早的就接触到编织。他们常说，在这里家家编，无所不能编。究竟有哪些材料被他们用来编织呢？博白县位于广西壮族自治区东南部的玉林市，它被誉为中国编织工艺品之都。这里的编织技艺已经传承了几百年，就靠着编织这样一门老手艺，养活了十几个乡镇20多万博白人。据清代乾隆年间的博白县志记载，当地婚庆时都会准备两个用竹片编织而成的猪腰龙，而博白人很早也学会了大竹笠的制作。要说博白最出名的还是芒编，利用山间路边的野生芒草来赚钱，这些是能想象得到的，想象不到的更多。博白人用上的植物材料多达15种，像玉米杆、柳条、藤条、剑麻、麦杆等，只要是杂草都能拿来编，这些让莫成镇也相当自信。最近他又开始到处寻找新材料来做试验。放绳子一样。广西盛产甘蔗，博白县今年果蔗的收成十分不错，蔗农们收完甘蔗，剩下的甘蔗叶子就已废弃了。面对这么丰富的免费材料，莫成镇打算尝试一下。你看它这个甘蔗叶子，它特别脆，你听。这个我知道这个。这个叶子容易比较这样裂掉，它这样子适合做编织吗？这个我们到那边看一下，那个干一点的能不能柔软一点，所以说我们再观察一下。这个甘蔗叶还不够干，还要再晒。一般我们水分都在12度左右。甘蔗叶能否试验成功，还要等待几天后晒干的结果。另一边，莫成镇的朋友也为他推荐了自己的芭蕉林。面对这片芭蕉林，莫成镇很兴奋，他觉得成功就在眼前。这个可以吧？这个是用它的哪部分呢？那芭蕉树皮呢？这个是芭蕉树皮，这个球色颜色的本身那个芭蕉树皮它都有点红色的。这个生的时候很脆的，很脆，很难搬的。你感觉它能用吗？你看里面都是些孔。它要通过晒干以后，它柔软了，然后拿回去训练再说。这个是芭蕉树杆。树杆也拿回去。树杆也拿回去，拿回去。这个干的树叶也可以做的。莫成镇特地挑选了干枯的芭蕉叶、皮和杆，这样既不会影响芭蕉树的生长，也减少了晾晒的时间。应该也比较柔软。应该也比较。它干的这个还不。面对这些废弃的材料，莫成镇信心满满。试验后结果又究竟如何呢？经过3天的晾晒。今天终于可以揭晓答案了。我们准备好甘蔗叶、芭蕉杆和芭蕉皮这3种植物原材料，究竟哪种能挑战成功呢？干了以后就不行了，哎，干了以后就脆了，不结实，这个是容易脆断了，这个容易脆断了。
断了。那是不是说明我们这个实验就已经失败了？啊，这个应该是做不了了，这个失败了。就只用杆是吗？只用杆。好，断了，裂了，这编不了了。裂了，编不了。也是容易裂是吧？这个把它试杆，必须是裂了。那这个也不行吗？这个编不了。这个也不能用来编织了，是吧？这个晒干的芭蕉树皮，就是感觉挺结实的。试一下这个吧。这个要撕小条一点。撕小条试啊。这个我感觉比较结实。哎。这个可以了。这个行。这个可以，这个可以编了，不存在问题了，这个了。这个已经很结实了。像成功的有些什么样的这个特点？你把成功的编起来以后呢，它一个是没有裂缝，一个光滑，所以说呢它柔软，所以就比较耐用。编织是中国最古老的手工艺之一。据史书记载，旧石器时代，人类用植物韧皮编织成网兜，内成石球，抛出以击伤动物。如今呢，像浙江东阳的竹编、福建广东的藤编、山东临沂的柳编、山西的麦秆编等，都是著名的手工艺品。我们了解到，广西博白县最早以芒编出名，但随着芒草的减少，博白人用他们的聪明才智，尝试用各种其他的植物解决原材料的来源问题。但是他们同时呢，又面临另一个难题：杀虫防虫。生于自然界的原材料虽然能够变废为宝，但是如何杀死编织品里的虫卵，怎么长期保存这些编织品，博白人在长久的摸索当中又找到了什么好办法呢？除了对材料的挑选，杀虫防霉也是编织的关键。没有进行处理的编织品，5天左右就开始腐坏，无法保存。在博白有一种很古老的方法可以有效防霉除虫，这都要归功于深山里的两种原料，它们是防霉效果显著的松油和用来杀虫的奇怪藤条。黄海富，今年46岁的他身体仍很结实，每隔几天都要进山去取松油。松油是松树分泌出的树脂，也是编织品最好的一种防腐剂。我们要寻找松油和杀虫藤条，经验丰富的黄海富，他做我们的向导再合适不过。根据您的经验，今天我们上山能找到那个藤条吗？能啊，因为我们这个地方都是很多的。早在6年前，这片松树林被黄海富承包了下来，种植松树能定时取得松油，为他省下不少心力。拖在手上就行了。我们解开看一下这个松油。一般来说，这个松油不应该是松枝，应该是乳白色的吧？刚来来，叠在这里，这个乳白色的吗？能看到这边在有一点点在滴的这个，它是有一点点发乳白色。是啊。透亮的这个颜色，刚出来是奶白色，但是通过时间出来要氧化了以后，它会变为棕色了。啊，师傅，这个松油好黏呐！哇，看，都已经拉丝了，这个你们。这太香了。这个甜。黄海富告诉我们，取松油也是有一定方法和技巧的。这个行吗？这个不行，太小了，它流出来那个东西太小。那一般什么样的松树才可以？一般要20公分直径左右的才可以。20公分啊，是不是就说了啊？这棵可以了，这棵呢？这棵够大了。这棵可以是吧？这一般刮多深？两公分呢？2公分左右啊。这种刀法是对这个松树没有影响的吗？没有，它可以时间长了，它有修复能力的。每隔3天，黄海富就会上山取一次松油。要达到防虫防霉的效果，它还需要熬制，而要找到另一种杀虫藤条，我们只有走进山林更深处。没有那么常见的那个东西，这是有毒性的，它不常见的。有毒啊。
哎，这里有了，这里有了，这里好像这个系了，这个系了，这个。这个就是了吗？啊。哦。我们一下找到了一大片。啊，一大片。以前用来养猪的时候，养牛的时候，它有蛔虫的时候，我们就摘一点。给小量那些水，给它吃了以后，就是会把那个蛔虫呢杀死。哦，就是以前用它来打，就是猪啊身上那些蛔虫呢，是吧？啊、什么时候开始想到用它来就是做编织杀虫用呢？它有毒吗？那个你熬到那个水，放到就泡到那个产品或者什么竹啊木的东西啊，它那个虫子就不敢靠近它了，因为它毒性大吗？这个就是断肠草。断肠草啊，这个名字。啊。它是。割一条给你看啊。对皮肤对外表没有什么毒，但是吃下去就有一点毒。对这个我现在碰它应该对我没有伤害吧？没有没有。就是用它来杀虫的是吗？啊，对对对。哦。这个没有毒，没有，我现在碰它没有。也没有什么特别的味道。虽然这种杀虫的藤条有一个令人恐怖的名字——断肠草，但它的功效十分显著。面对我们的担忧，黄海富一再强调，这种草听着吓人，实际对人体表面皮肤无害。收获了松油和藤条。在往回走的路上，突然记者被绊倒了。这个，小心小心！绊倒记者的竟然又是一种能用来编织的植物。这个怎么会动吗？还是那个芒草？哦，这个就是编织用的芒草了，是吧？啊，对。哦，就是长这个样子。是啊。这个不能用吗？这个不能用，还要长到一两米高才可以用。是用这个芒草的哪个部分编织啊？这个叶子不能编啊，我们只要它里面一条心，里面还有一条心，这个需要哪部分？芒条的中间那个就取好了。啊。嗯，它手感特别好，特别柔软哈，特别结实。原来编我们那个鸡、鸭那个小动物工艺品，所以说利用的芒心编是最好的。原来七十年代、80年代那个量非常大。一个产品一个订单都有1.5万美金。剥掉芒草的外衣，用里面的芒心做成的编织品，柔韧耐用，十分畅销。认识了新编织材料芒心的同时，我们熬制断肠草和松油的工作也开始。将断肠草放入沸水中煮上3个小时左右，等熬出黄色的汁液，就可以用来浸泡编织品了。新编好的编织品，先要在断肠草药汁里浸泡，杀死虫卵，再晾晒上1-2天，才可以进行下一道工序。熬制松油最关键的是要调配好浓度。莫成镇向我们透露了一点独家秘方。它往往要加入煤油、松节水等，用以稀释。刷松油时，莫成镇也非常小心仔细。为了保持编织品光滑的手感，要顺着纹理来回刷。由于生活观念的改变，现在很多居家设计大家都喜欢用到这些，比如说像这样的脏衣筐、收纳盒等编织品，既节省了材料和成本，也低碳环保，它们的价格呢也很划算。如今博白新的编织品五花八门，层出不穷，比如节庆用具、动物玩具、灯具、沙发等等。像这样一套用藤编成的沙发，批发价就可以达到上万元。人们对于网购已经不再陌生，淘宝网店呢也是像雨后春笋一般在博白县城冒出。这里的年轻网商们又是如何发家致富，通过编织改变自己的命运的呢？这位68岁的老人做编织已经60个年头了。莫庆才大半辈子都在与编织打交道，传统的猪腰笼制作起来复杂繁琐，相当费力。可老人对猪腰笼有一份特别的感情，他有个拿手绝活，一片竹片在他手上能变出32片，
老人一两秒钟就能分出一片来。我们现在就来检验一下这片竹片到底有多薄。你找来了这个测量的工具跟 A 四纸，拿它们两个做一下比较。这个竹片是0.1毫米，0.1毫米。再来试一下那张纸的厚度。那我拿 A 四纸来试试一下。也是0.1毫米。是啊，差不多。0.1毫米。啊，可见这个竹片跟这张纸的厚度是一样的。1936年，波拜人就开发出竹编猪腰龙，多作为陪嫁用品。在1972年的广交会上，正是因为这样一个售价27块钱的猪腰龙，使波拜的编织走出国门，并逐渐发展到如今这样一片繁盛的景象。传统人看手艺，新人靠创意。莫城镇既重手艺，又重创意。他一边找寻新的原材料，一边大胆设计创新。这个是传这雨伞，只、这个、看雨伞，但是说我们是一般国客人就插挂在墙上，里面插点小花。这个是做什么用的？这个是火把，国外客人呢是到沙滩里面了，就插在里面，下面就放煤油啊，放蜡烛啊。这个我们每年开发都有几千个的，所以说我们做了几年有几万个产品。从小工艺品到售价不菲的大家具，藤编的沙发、竹制的灯具、盲编的玩具等，大量出口到欧美国家。这样一套用藤编出的沙发，在欧美和日本的家具市场售价达到10000多元。从竹编的猪腰龙到盛极一时的盲编，再到今天分门别类、质感各异的编织材料，波拜人用杂草编出了大生意，现在更是百家争鸣，突破创新。在其他编织者创新的同时，黄德利和妻子也一直在研究着和动物有关的编织玩具。30年来，夫妻俩设计了各种新奇的猫玩具。黄老板，您这边东西特别新奇，是，这都是做什么用的？猫掉进里面去睡觉，哎，就在这里睡觉。哎、对对对对对，这个就相当于猫的。对对对对，好温馨呢。嗯，这个呢，这个挺奇怪的啊。是我们叫猫拔架，你让它活动到上面来，对对，或者是趴着是吧？对对。黄德利发现，剑麻是最受小猫们青睐的编织原料，它不仅不易长虫和发霉，而且防水效果好。夫妻俩的工厂每年出口到德国、瑞士的猫玩具编织品多达40多万件，年产值1500多万。快机关。这位喜欢猫的年轻人叫王娜，对编织相当了解。2006年，他把眼光放在了网上商店上，多年来一直经营着一家猫舍网店，从厂商那儿直接批发猫玩具。售价1000元一套，别看市场好像不大，但仍卖得很好。猫爬架它也属于猫玩具的一种，有一些猫像加菲的这种很容易流眼泪，带刺激性的那种猫爬呢，如果很刺激它眼睛就会流眼泪了，所以但猫爬就没有这种问题。木片，这个用木片做。土生意越做越大，博白编织也为残疾人士提供了更多的就业机会。博拜人就是这样编织着自己的人生。杂草编出大生意，广西博拜人的生活富裕了起来。莫城镇告诉我们，他的编织厂啊，年收入高的时候可以达到4000多万元。据近几年的数据统计呢，博白每年的编织工艺品出口总额达到20几亿元，产品远销美国、日本、法国、德国等地。其实呢，现实生活当中还有很多变废为宝的例子，比如说最近湖南衡阳的一对父子利用废弃的汽车零件制造出了变形金刚，年收入还不菲呢。还有人呢，利用废弃的塑料瓶做成小风车发电，以及制成地漏防蟑螂等等。就在我们的日常生活当中，有很多平凡的人利用自己的小智慧变废为宝，创造属于自己的人生。好了，今天的节目就是这样，感谢您的收看，明天同一时间再见。